我听小熊说你弹钢琴，这个弹钢琴坐久了呀，对身体不好，颈椎、腰椎，这你老坐着肯定不好，所以你弹着弹着，时不时的得起来运动运动。嗯，你说的是。 这是那个暴走队，肯定是。嗯，这样正好，挺巧的，咱跟他比比，怎么样？比一下。Let's go！ 加油！ 要不我们休息一下？不用，贵在坚持。加油 ，Go！ Come on！ 加油，贵在坚持。加油。 怎么办呀？愁死我了！我爸真是快把严苛给折腾疯了。哎呀，叔叔平时看起来笑呵呵的，没想到对自己的女婿真是毫不留情。可何止毫不留情？我跟你讲讲，做他的女婿呢，要十项全能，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，还得杀得了木马。我跟你说，做饭、洗碗、打扫卫生，怎么爱护动物的。哎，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 自古以来，女婿难过老丈人这一关，你就让严苛自求多福吧。好心疼我们家小可可。你这是什么呀？啊，交换的申请材料。这么快要走？不快啊，审核还要段时间呢。你走了，我怎么办？我不让你走。好啦，又不是不回来了，乖乖。 这段时间辛苦严苛了，来，叔叔敬你一杯。来来，谢谢叔叔，谢谢爸爸。我呢，就这么一个闺女，是真不放心。<笑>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她的。我是从不听别人怎么说，只看别人怎么做。吃面。 快凉了，严苛，你那专业好找工作吗？嗯，叔对你们搞艺术的不太懂，总觉得有点这个，也不能说是不靠谱啊，有点悬浮。呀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这不也没把严苛当外人吗？这不就是问你吗？你也知道小熊的手受伤了。 这以后能不能扔标枪？这两说。你这钢琴，反正我看这酒店里边的钢琴，这都是摆设，没人弹。嗯，叔叔，其实钢琴的工作种类还挺多的。我有一个计划，是我想先进入一个乐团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再出国深造演出。然后呢？等会儿，怎么着？还得出国呀？不是你。 你这总出国，这哪能成啊？这不成啊！这个。
那么远，这不是严科，你是不是要考虑换一个发展方向？换什么发展方向啊？这钢琴是严科的梦想，怎么你说换就给人家换了呢？秀秀，你说你这孩子，我这不就是这么一说吗？我还不是为了你好啊？哪说是我好了？我看你就是看他不顺眼，天天都在为难他。秀秀，叔叔这么说是为了我们好吗？就是我跟严科在一起，又不是你。 那么别老瞎操心，你说这孩子怎么说话？这能是瞎操心吗？严苛，这是瞎操心。我是你爸，你这和谁在一起，这事关重大，这以后你结婚啊、组建家庭啊、生孩子呀，这是人生大事啊！我这不得替你把关吗？我这不用你把关，我说了初恋跟谁都不行，我就是喜欢他。我跟你说，这熊孩子。 这就打小被我宠的，我跟你说没样了。这我对你们这个搞艺术的不太懂，但我也看过几个电视剧，这一般剧情发展到这儿，这直接就气得啊，这就 over 了，快！你是真想把你爸气死是怎么着？我没气你啊！我气他了吗？我没有气你啊，我哪里气你了？你自己吃吧。小熊，叔叔，您先别生气，我去看他一下。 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。服务员，你给我来一啤酒吧。小熊，回去给叔叔道个歉吧。不去，他那么说你，我才不要跟他道歉。叔叔马上就要回去了，难道你要让他憋着一肚子气吗？ 千万别因为我的关系去破坏你们两个之间的关系。叔叔会那么说是因为他在意你，我真的完全没有关系。走了，我们还得送他去车站。我不去，你去吧。 真不去啊？ 我怕一会儿我在车站跟他吵起来。好，不去。不去就不去。但是待会儿，你还是给他发个短信，跟他道个歉，知道吗？再说吧。 小燕，真是对不起，这几天一直在为难你。但叔叔并不是故意的。身为人父嘛，就是这样，小心翼翼疼爱了一辈子的宝贝女儿，无论交给谁，我都不会放心。我这个女儿啊，看起来很坚强。 其实又很脆弱，在以后的日子里，希望你能替我守护她。
你可能会觉得叔叔啰嗦。可以上车吗？不可以，别人已经叫车。但是在父亲的心里，自己的女儿永远都是个长不大的孩子。叔叔啊，您别生小熊的气，其实他也……严哥，我想跟你说一句对不起。我并不是瞧不起你是弹钢琴的，相反我很佩服你，因为弹钢琴比做面包要难多了，手指得灵活，得配合什么的。我为难你呢，也不是因为你不够优秀，配不上小熊，而是作为父亲，无论任何人，他这个，你现在可能还体会不到，辛辛苦苦的疼爱有加的把自己的宝贝闺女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所以还是就是有点不放心吧。但是小熊能够为了你跟我大吵大闹，说明他是真的喜欢你，很在意你。我很了解他，他一定是认定了你是他这辈子的那个人。所以我想慢慢的习惯去接受你，能和我们成为一家人。当然，这个也得需要一个过程。嗯，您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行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由槟城开往南滨方向的 C655次列车就要开始检票了。时间也不早了，我该进站了。叔叔，您真的没生他的气吧？怎么会？父女之间没有隔夜仇，替我好好照顾他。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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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，对不起。我再也不跟你吵架了。我给你的防狼喷雾、防狼棒呢？哎呦，爸！他要是敢欺负你，你告诉我，我第一时间赶过来。我倒是不担心他，我担心你欺负人家。行，你们走吧。好。啊，爸爸，你到家跟我说一声。嗯，你们俩好好的啊。叔叔再见。Goodbye。听见没？你爸叫你别欺负我。你听错了，我爸让你别欺负我，要不然他会杀回来打你。我哪舍得？走吧。嗯。早就知道你会问这个问题，我给我爸还有严科同时报了游泳健身班，买一送一，他俩结伴去，我连水都不用下哦。